各位新学员，大家好啊！咱们做这节课呢，是为方便一些新学员啊，习惯很重要。就是我们在学习写字画画之前，首先要养成一个好习惯啊。我们的镜头呢，重点照着这些工具的摆放。我先介绍一下啊，咱们这个下边这叫水写布啊。水写布我们直接用水写就可以练习写字的啊，这是我们常用的工具。这个小画毡叫米格毡，它是我们画画和写字要用到的啊。白色的宣纸直接铺在上面就可以看到下面的米格啊，它跟水写布的效果是一样的，只不过它就是体验墨的啊，体现用墨的问题啊。我们平时写字的时候就用这个米格纸就可以了啊。今天是第一节课啊，我重点把这个工具的摆放给大家介绍一下。最上面的这叫水罐，也叫笔洗啊，涮笔用的笔洗，我把它放在右手这边，放在最上边。接下来下边这个盘子啊，至少要用到3个盘子啊。将来我们画一些复杂的画面，需要用到墨色多的时候，还可以用一些大一点的盘子，大号的盘子或者更多的盘子。现在最基本的配置呢，就是一个笔洗，一个盛浓墨盘，一个调淡墨盘，一个调颜色的盘子，3个盘子目前就可以了啊。对于我们初学国画或者书法入门的小朋友啊，这个书画爱好者来讲呢，这3个盘子就够用了。然后我们右手这边还离不开的就是一套笔，这一套笔呢，我们给大家配备的是尖毫笔啊，这样5支大小号的尖毫笔。然后呢，又配备了一个蓝竹笔，类似于蓝竹笔式的蓝毫笔，还配备了一支小的勾线笔啊。这样呢，笔的大小号就够用了啊。这样有这样7支笔到8支笔就可以用了啊，这就够用了。我们把笔呢不用的时候放在笔帘里面啊，这个随时把它涮净，不用的笔随时涮净放到笔帘里面，然后把它扎好啊。这是我们保存笔的比较好的一种方法啊，就放在笔帘里面。我们学国画要用到的国画颜色啊，小朋友们回去要熟悉一下。12种颜色是最基础的颜色啊，我们利用这12色呢，也可以调配出其他的颜色啊。关于这个工具的摆放呢，所有的操作的工具都放在右手这边，是为了便于操作啊。眼前呢放着的就是我们要写字和画画的东西啊。咱们学习中国画的学员呢，一定离不开书法啊，所以我们学习国画之前呢，首先要接触一下书法啊。好，我们今天先来认识一下水写布啊。水写布这种材料呢，是咱们近些年才普及的啊。我小的时候都没有见过这种东西啊，近些年来这个比较盛行。它是一个比较好的练字的一种这个媒介啊。可以省纸，可以省墨啊。有些人说呢，水写布不能练书法。其实我觉得呢，水写布可以作为一种方式啊，练习书法的一种方式。比如我们在初级阶段认识毛笔的时候，理解水的时候啊，理解水在笔中的这个感受的时候呢，可以借助于水写布啊。我们选择一个和这个水写布配套大小的笔啊。这个新的毛笔啊，可以用手指轻轻的一捻就开了啊，它是水沾的，不是很结实啊。咱们有些那个同学呀，这个图省事儿，在某些小卖部里边买的那种毛笔啊，它是用胶粘的，泡了好长时间都特别结实，打不开，就说明那个笔啊不是正规的咱们的文房四宝店的笔，它呢不太正规啊。咱们最好是从文房四宝店选购的这种毛笔啊，它还是比较专业的啊。咱们初学的时候选用尖毫笔，这个尖毫笔啊，大家看老师啊，在这个笔发开之后泡到水里面，这样反复的调呀，要养成一个习惯。这个笔呀，不要悬得太高，往下滴的水，就在这笔冠沿周围抬的这个高度就可以了，然后再摁下去抬起来，摁下去抬起来，要养成一种这个文雅啊，不要在这太粗暴，棒棒的在那把那水溅起来，就太粗暴了啊。我们要文雅啊，听着音乐啊，
然后去把这个水呀、笔呀充分的浸润开，轻轻的啊，不要叮的当当的，轻轻的把笔发开啊，把水分刮掉一部分。我们这个时候啊就可以去写字了。在写字之前呢，我们先来熟悉一下这个执笔方法。关于执笔方法，我前面有个视频啊，关老师前面讲的视频呢，专门讲执笔啊，大家可以翻到我那个视频去看一看，在西瓜视频里面，还有其他的好视频里面可能都能看到啊。关于执笔呢，今天老师再给大家讲一讲啊，把这个笔啊先放在左手上，右手伸出来，5个手指像打枪一样，对，把这两个打枪的手指啊放在笔的中间偏上一点，就是取一个中间的位置，偏上一点也没有关系。我们提倡大家高执笔啊，如果高执笔你能够控制这支毛笔啊，那么低下来的时候你就更容易控制啊。高执笔至少中间偏上一点，有些人写行草书的时候还拿这个笔拿得更高，这样写起来更会富于变化啊。我们就只在中间偏上一点就可以了。这两个手指揽在纸的外面啊，拇指合过来都是手指的第一个关节的指肚，都是指肚在接触笔啊。把无名指推过来，指甲根的地方接触笔，小拇指是不接触笔的。把这个手掌撑开，这个地方是空的，撑起来，把这手撑起来，握住这个笔啊，放个乒乓球，放个鸡蛋大小的东西，它是空虚的啊。然后我们在写字画画的时候呢，这个整个胳膊呀、肩和肘都要沉下来，放松，就像打拳一样，沉肩坠肘的那种感觉啊。放松，不要架着绷着劲儿，不要照样架着绷着劲儿，放松，松下来，但是不要放在桌子上啊。我们提倡大家呢，旋肘旋腕的去执笔，不要把胳膊放在桌子上啊，旋肘旋腕啊，就这样旋。有的同学拿起来这样拿起笔来很僵，很较劲，这样那个笔就容易哆嗦，就容易抖啊。我们拿笔的时候要放松，松到什么程度？松到你这个胳膊可以很松缓的程度。写字的时候拿起笔来可以这样去体会，越松你也能体会这种细微的变化。如果你拿笔很僵滞，那么一些细小的变化呢，你这个笔在运作起来就不会很灵活啊。所以手要放松，这个手腕啊，这个手掌要竖起来，腕要压下去，掌竖腕平，这个手腕是平的，肩沉，肘是往下这个放松的，松坠下去啊。然后呢就是这样，不要架起来，架起来就会很难受，很僵滞了。放在桌子上还是提起来，都不要把你的胳膊呢尽可能的不要沉到桌子上，就是这样就属于沉在固定在这儿了，不可以啊。这样写字是不可以的啊，要把它提起来一点点，但是还要放松，既要提起来还要往下放松，还不能这样架着，要放松提起来，这样再去写字就会变得线条就会很舒缓啊，心平气和啊，这样去写去挥运啊。这一节课非常重要，尤其是我现在讲的内容是非常重要的啊，我们执笔是很关键的啊。再看老师，跟着老师一下指一遍笔啊。小拇指是不接触笔的啊，唯一接触的笔的有4个手指，外面2个手指，里面2个手指啊，大拇指和无名指在里边，食指和中指在外面。小拇指是不接触笔的，它是协助无名指啊，推，不是这样推，也不是这样勾。我们在写字画画的时候绝对不能是这样啊。虽然这2个手指这样可以控制笔，但是我们不用这种力，是靠这种力，看懂了吗？如果你想写一个横是靠这种力，如果你想写一个竖是靠这种力，不要这样画，这样划了出来的东西是轻飘的啊，这样不叫写字啊。我们要画一个圈也好，一定是把笔挥用开，这样去画啊，这一点非常关键啊，它决定了你将来的
这个绘画和书法的走向啊，决定你的这个线条的质量，这一点非常重要啊。不管是小朋友还是一些喜好书画方面的这些爱好者，在今天讲的这节课呀，一定要把胳膊挥晕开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试着在水写簿上来写一写，拿笔也会拿了啊，会拿笔了。接下来我们就牵扯到就可以去临帖了啊。我们先用水去临一下帖啊。我们先找一找这个欧阳询的啊这本字帖可以用啊。欧阳询的这个字帖呀，比较适合于初学者啊。初学者规规矩矩的去写字是可以的啊。我们学书法也好，还是学国画也好，我提倡大家呢，这个一旦执笔啊、握笔、运笔方法学会了之后，每一种书帖都可以尝试的去写一写，啊，画一画，不一定说我一种书帖写到头啊，这样的不利于你的眼界的开阔，还有对笔墨的这种挥韵的这种理解和把握。我们下面就结合了一些点画来写一些，在这个纸上试一试啊，看关老师怎么运笔啊。我们先来，你们想一想啊，如果中国的古人先人呐，创作发明的第一个字可能会是什么？可能会是什么？你说说。呵，你真聪明，一下就跟古人想到一块儿去了。它可能是个一啊。在一之前，如果还有比一更简洁的东西，还有没有？这叫古人呐，这个管这个横啊叫画，横叫画。如果比这横再简单一点的，在中国的点画里头，它就不成字了，那就是点儿，是吧？咱们先学个点儿吧，好吗？先学个点儿啊。看老师这个纸笔啊，从这个角度看啊，还是老师拿这个笔还是比较垂直的啊。这个用中锋啊，我给大家解释一下什么叫中锋。长令笔尖在点画中间行的时候叫中锋。实际上，我觉得严格的意义讲啊，这个笔尖就是笔锋，中锋就是笔尖在点画的中间走，就叫中锋。那么侧锋呢，和中锋这个相对应的就是侧锋，让笔尖在点画的一侧运行的时候就叫侧锋啊。中锋和侧锋是我们学习楷书啊经常要用到的啊。